家好，我是老五，今天去市场买了一些河鲜回来煮，这种野味必须要放多一点辣椒来煮才更好吃。让它养半天，我们先去准备一点紫苏。这紫苏是自己院子里种的，这么多差不多够了。很辣，很好吃。下面的越吃越辣的感觉，比较入味了。吃的咸，其实就是吃个味道的，肉没多少的。太好啦！吃一下再给姑姑了。好，给我吃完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老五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哦。拜拜，我们下次见。